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元。今天我们是来讲万国锦标赛的。那其实万国锦标赛的影片呢，我在前不久才做了，各位可以去看一下。因为我知道有一些玩家呢，其实是不喜欢去看规则的，也很懒惰去读。所以你们不想要看规则，不想要去读，你们想要听声音的话，就可以直接去看我那个影片，因为这个影片的观看有点可怜呢。所以如果你们有时间的话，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个影片啦，我是真的很用心在做啦。所以万国锦标赛的一些规则啊之类的，我就不再讲了。你们要看的话，就直接看我上一个影片。但是官方今天发布了一个邮件，就是关于这一次万国锦标赛的一些问答，先锋体验有没有奖励？这一次的先锋体验呢，不包含正式比赛里面给的一些奖励，比方说城市主题啊，或者是头号头衔之类的。但是如果你们有参加这一次的先锋体验版，有成功入围的队伍，这些玩家在测试结束之后就会获得5个镜头在内的专属先锋体验奖励，所以还是有奖励啦，只是跟正式版的有点不太一样而已。先锋体验比赛持续多少轮？那规则其实你们可以在之后先锋体验的界面那边看到。本轮先锋体验会在2025年8月9日进行一次比赛结束后，本次比赛将会有64支荣耀联盟参与，每组8支荣耀联盟进入，总共8张同样的比赛地图中参与先锋测试。该日战斗结束后，本次先锋体验即告结束，就在8月9日的时候就结束了。也就是说，基本上他们测试的时间呢，就只有1天的时间而已。8月9号，万国锦标赛正式比赛什么时候开始？预计是8月内开启。哇，这样还蛮快的。现在已经7月28日了嘛，那8月的话就是下个月哦，就过不久吧。我觉得也不用2个星期的时间。战斗期间损失战力是否会影响匹配移民等？那这边的回答简单来说呢，就是会有影响的。你们可以看到，你在这个比赛过程中阵亡的部队呢，就会进入到荣耀英灵殿，然后这个荣耀英灵殿里面的部队战力呢会被记录玩家在赛季、匹配、先锋王国、移民等其他系统中真实战力计算。所以如果你们想要降战力的话，其实这个活动是一个蛮好的降战力方式的。因为这个活动呢，其实你可以阵亡很多部队，它返还的部队也蛮多的，所以各位可以考虑一下。当然你要战力排行前64的联盟才有资格参与啦，所以不是每个玩家都可以利用这个方式的。但是我觉得先锋王国的玩家应该会比较容易参加到这个活动吧，因为先锋王国的玩家普遍战力都会比较高一点。这次比赛是否也需要重新组队？需要重新组队，就是说你现在在先锋测试版里面的一些队伍，在之后就会解散了。这个我在之前的规则影片里面有讲过的，所以你每一次要参加的时候就要重新组队。那接下来是讲到返兵的规则。那其实我在做影片的时候，我看了一个观众的留言。那他这边说到先锋体验还是会死兵，这个肯定会死兵啦。假设英灵殿返还 60%， 你还是会有 40% 会死，只是说那 60% 里面的免费返还意义部队。但是官方这边有不一样的解释。你们在这个战斗里面呢，阵亡的部队都会记录在荣耀英灵殿里面。每一轮结束比赛之后，荣耀英灵殿将会返还。每一周返还啊，不是说打完之后你才会返还啊，所以你们不用担心说哇，我要不要准备4亿战力啊才可以去参加这个比赛？不需要，不用这么担心。所有玩家均可享受基础返还额度，这个是500万的部队，也就是5000万的战力。若阵亡部队未达到500万的时候，则按照实际阵亡部队数量返还，就是全部都返还。只要你没有超过500万的话，基础返还还在荣耀英灵殿开启后立刻返还。购买并解锁了荣耀通行证中荣耀伙伴权益的执政官，可以在基础返还额度的基础上再额外享受500万阵亡部队返还额度，就是说你就会变成1000万，也就是1亿的战力。所以我在一开始的理解其实是正确的啊，但是这个观众所讲的就让我有点懵了。他这个解释跟我想的有点不太一样，因为也没有说到返还多少啊，他这边直接说的说法就是返还多少的部队，
就是这个战力，就是这个部队数量而已。所以不像我们一般 KVK 这样子啊，就返还百分比多少的部队，所以有一点不太一样。但是如果你阵亡的部队是比上面这2个还要超出更多的话，你们可以另外去额外购买英灵归来券，每一张归来券可以返还1250的阵亡部队。这个我在之前的影片也是有讲过，使用后就会立刻返还对应的部队，所以这个规则大概是这样子啦。所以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国服的情况。我在之前可以做到规则说明，就是因为国服那边先开始了，所以我们才可以看到规则。这里我们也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它这里就有放到时间表给大家看。首先组队的时间就是那天我做影片的时候了，然后匹配到后面准备期预赛，他这边说的时间好像跟我们想的有点不太一样，因为他这边写的是8月2号啊，所以他这个时间表可能出现一些问题啊。看我们刚刚的那个邮件呢，是说到当天打完当天就结束了，因为这个是测试版嘛，不会进行太久。而且我们这边可以看规则，它这边也是写8月2号进行，然后8月2号结束。可是它这边的时间表好像是有点出现了问题还是什么，它这边写到的时间是在8月23日。不过我们可以参考一下，从开始到结束的时候大概要花多少天了。那假设说我们不算前面匹配的话啦，也就是说从8月2号开始打到8月23日，所以打架的时间维持在差不多21天了，但是是每个星期只战斗一次，然后4个小时而已，所以它那个时间其实还蛮短的。你们可以理解为像奥西里斯联赛嘛，只不过是加长版本的。然后组队开始算的话，就是7月22日到8月23日啊，也就是将近1个月的时间了。然后这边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国服的战力哦，很夸张。OK， 先给你们知道。这个万国锦标赛呢，你只能邀请50位玩家进入你的联盟，其中5位是后备的。你要知道，只有50位玩家，国服这边就已经146亿的战力，然后第2个联盟120亿战力，第3个联盟119亿。那我们看一下前64名最后1名的战力多少吧。这个才是我理解的战力嘛，就是不算太低也不算太高，就是比较中等一点吧，就67亿战力，50个人，合理吧？但是这个第1名我怎样也想不到他是怎样抽出146亿的。然后我们点进去看的时候，你们可以看到这些玩家战力都很夸张，你看4亿战力，2亿战力，1亿战力，9亿我已经无语了，8亿，6亿，太夸张了。而且你们可以看他们是来自哪一个伺服器啊，有99服、141服、951服，然后其他的玩家你看太离谱了。所以你们可以理解为他们只是一个玩家，就等于我们正常玩家的可能2-3个人吧，所以他的战力才会这么高，也就表示说呢，他们战力高嘛，就是讲他们可以打得更久。因为在规则里面有说到，这个万国锦标赛里面呢，你有40%的重伤部队会直接阵亡，就说取你的兵力要求要很高，然后再加上你打任何的建筑物，不管是旗帜、圣城还是其他的圣地之类的，都会直接阵亡部队，所以他们需要用到很多战力。像这种战力比较高的玩家，他就可以战斗得更久。但是我不知道4个小时有没有必要用到9亿战力、8亿战力啦，因为这2个有点太夸张了。那其他玩家2亿啊、1亿左右呢，都算是比较合理的。我觉得参加这个比赛至少要准备1.5亿的战力吧。如果低于1.5亿的话，基本上你是做不了什么东西的。在我看了国服的联盟之后，我在想着国际服会不会有可能战力会比国服还要更高呢？因为我们有俄罗斯父子嘛。俄罗斯父子只是2个人就差不多40亿，接近50亿战力了。所以他们基本上都差不多要过门槛了吧？他们这边国服的门槛大概是60亿左右。那俄罗斯父子再加上一些其他的玩家，有可能俄罗斯父子、爸爸、咪咪全部都在同一个联盟里面，可能他们的战力就很夸张了。但是说实话啦，我觉得他们那个20亿在这个地图里面应该是用不光了，太高了那个战力。
那我们看到这边第二个联盟就是大家比较熟悉的 GY16啦，归一，但也不完全全部都是来自16服的玩家，有一些是来自其他的伺服器。这个玩家他就是来自411的。那第三个联盟有超过100亿战力的，就是这个62豪门，玩家的战力也是算蛮高的，都是超过1亿以上的，也是由多个伺服器组成吧。那只能说16服他们的玩家战力是真的很高，因为这边大多数看到的都是来自16的玩家这个有一点离谱啊，我没有想到16的玩家战力都这么高啊。至于其他的联盟全部都低于100亿的战力，不过也算是蛮高战力了。那各位有没有兴趣想要看国服的战斗呢？因为他们在8月2号开始嘛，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国服那边打得怎么样，然后再看国际服，有可能可以从国服那边拿到一些贴士呢，就是一些玩法之类的一些攻略。那以上就是万国锦标赛的一些内容啦，就包括国服的情况怎么样。那国际服之后再看吧，看他们报名了之后战力出来怎么样，因为他们还要组队之类的，还要花几天的时间，没有这么快。那各位看了今天的影片之后有什么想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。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